出现地形啊！我操！我听到脚气了。师傅，这为什么走得比别人快一点？是我的错觉吗？我操，四倍冰红茶，大哥，大哥，我操，狗砸四倍冰红茶，你直接把这个鸡塞我嘴里得了。还有两个六子哎，他从哪搞的这么多？哇，还有大炮，是真的肥呀！这也太肥了吧！冰红茶属性，哎，我的冰红茶嘞？为什么不能用啊？3秒钟，3秒钟一个冰红茶，瞬间回满。冰红茶属性，快速回满自身健康之类的，周围能源回复。哦，我无敌了呀！那这不无敌了吗？这茶。然后呢？怎么生产的？怎么生产装备的？我看看啊，从哪里有山头山甲？这里吗？没有啊。冰红茶不回那个能量啊？没有啊。最顶上，没有啊，没有啊，没有啊，这个仓不是哎，我去另外的仓看看，熟悉一下地形，这是物资分配站，然后箱体加工站，里面还有两个六子的，小心一点。我操，老子好怕六子啊！这里面还两个六子，不知道躲哪去了。应该是箱体加工站吧？